那这本身呢，就具备很强的市场号召力。那么今天我们这期节目呢，就要给大家说说，根据小说改编过来的电影，都有多少种情况？到底这个事儿呢，是好事呢，还是坏事？那我们看呢，根据小说改编成电影的状况呢，无非就这么几种，就是好的小说改编成了相对糟糕的电影。第二种呢是一般的小说呢，哎，改成了很不错的电影。第三种呢就是好的小说呢改编成了好的电影，大概就这么三种情况。有人说老梁你漏了一种啊，那还有就是挺次的小说改编成挺次的电影，这个咱就别提了，都挺次，你还提它干嘛呀？在市场上也会了无声息。我主要就说说我前面说这个刚才提到这三种状况。你像第一种状况，说挺好的小说呢，电影改的一般，这种情况非常多见。因为这里头有一个先天条件决定的，就我们经常有那么句话嘛，说一千个人心中有一千个哈姆雷特，就说每个人对原著的理解都不一样。你真把它变成了影像化之后呢，你会发现众口难调，很多人都不满意。但是呢，如果说这个导演功力足够的话，他把原著的一些精髓能把握住的话，大家的评价不会差。那么但凡是优秀的小说，最后电影呢呈现出来的一般呢，大致就这么两种情况。第一种呢是把原来的一些重要情节给改没了，使整个这个人物啊，他的情感呢缺乏一个支撑点，在情节上呢不够饱满，这是第一种情况。第二种情况呢是把原著的情怀给改没了。那么第二种情况是最受大家诟病的，就认为把原著情怀给弄没了，这是不可饶恕的一个罪过。那么咱们分头举个例子啊，说把原著的一些情节改没了，前两年的张艺谋有一个作品获得了2亿+票房，票房一般，但是市场上好评度还挺高。什么呢？这电影名叫《归来》，主演是陈道明、巩俐，两个绝对的实力派演技派。这电影确实演的也不错，这两个人功力相当深。我知道他是谁，他姓方，他是方师傅。但是这个电影呢，看完了之后啊，很多人就觉得说有点太苦情，好像为了苦情而苦情。比如说这个电影应该说拍的不错呀，你怎么能说是说把这个原著呢在一定程度上呢给拍的一般了呢？这是因为你没看过原著。原著呢是著名的女作家严歌苓写的，名字叫《鹿犯烟石》，说的是文革期间呢，一个被打成右派的这么一个犯人，劳改犯，名字叫鹿烟石。不认识。他呢被弄到新疆去了，结果中间想自己老婆，想自己女儿，他老婆叫冯婉玉，就是巩俐演的。